夏天的天气只能用一个热字来形容，在闷热的夏天就很容易上火，嗓子就开始发炎。除了吃冷饮解暑之外，今天小溪给大家推荐一种消炎的食物，它就是肺部细菌的天敌，每天吃一点，润喉祛痰。这个食物就是雪梨，梨是具有对咽喉起保护作用的食物。雪梨属于梨的一种，因其果肉洁白如雪而得名雪梨。它的果肉丰满多汁，味道甘甜，有天然止渴王之称。在古代开始，人们就常用雪梨煮水喝来预防咳嗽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有助于润肺清燥、缓解疲劳，是止咳化痰的好食材。夏季燥热容易引起上火，我们不妨多喝一些雪梨水，解渴润肺又消暑。也可以在雪梨水里面加点柠檬片，雪梨的清甜中融入了清新的柠檬，喝上一碗，令人神清气爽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你们还想知道什么健康小知识？欢迎在屏幕下方给我留言。